這個開局名叫後羿棄兵，白方的目的呢是通過先棄掉一個兵，引離黑方的中兵，形成強大的中心，將來再想辦法把這個兵給吃回來。今天讓我來教你，我們站在黑方立場該如何應對這個後羿棄兵。首先啊，其實在第二步棋的時候呢，其實很多人是不敢吃掉這個棄兵的，會選擇走比較保守的 C6 或者 E6來鞏固中心。這種走法很穩健，但對於非大師棋手來說是很難掌握的，因為白方會有巨大的空間優勢，而且黑方的棋子呢都被自己的兵給擋住了，子力的發展會非常困難。所以在這個局面下，我們藝高人膽大，就把這個兵給勇敢的吃掉。而當白方貫徹思路之後，我們走出E5這步關鍵招法，這是一個反棄兵。接下來呢，將會開啟對白方的一系列考驗。那在我繼續深入講解E5之後的各種變化之前，有必要先跟大家科普一下，就是黑方的這個 C4 兵呢，其實是很弱，很難被保護的。如果黑方要保護這個兵的話，只有一步棋就是 B5， 但是就會被對方走 A4 來利用。這步棋呢，直接挑戰我們的這個根基兵，這個兵一死，前面的這個兵就沒有人保護，它也會成為一個超級弱兵。所以呢，這個兵就需要被防守。那如果我們用 A6 去保護的話，是保護不了的，因為對方可以直接交換，那我們不敢吃回去，對方可以吃車，也就是說這邊有一個牽制。因此，黑方只有一個兵可以去保護這個兵。少了一個兵的掩護，它就會更弱。這裡白方哪怕只需要簡單的交換，再進馬繼續攻擊我們的兵。這裡黑方的這兩個兵呢是非常非常弱的。更重要的是，白方這個超強的中心根本沒有被挑戰到。這就是為什麼作為黑方，我們在這裡的時候呢，要走E5，直接去挑戰對方的中心。這邊我們先看白方怎麼做。首先呢，他是不能夠吃兵的，因為這裡交換之後，白王就失去了易位的權利，黑方取得優勢。另外，他也是不能夠馬上吃掉我們的 C 兵的，因為我可以直接吃掉他的中兵，不管他是否跟我交換都好。這裡我們已經穩穩的多着一個兵了，這也是白方所不能接受的。因此他在吃兵之前呢，需要先把這個兵逃離險地，下一步棋依然威脅着吃兵。那這裡面對這個吃兵的威脅，我們視而不見，正常出子，繼續考驗白方。如果他現在吃兵的話，那我就把中兵收入囊中，相等於什麼？相等於我們用我們最弱的 C4 兵跟對方最強的E4中兵進行了交換。更何況交換之後，我們還是穩穩的多着一個兵了。顯然白方布局失敗，不能這麼走。所以說他在吃兵之前呢，需要先保護好自己的中兵，下一步棋才威脅着吃兵。表面上看啊，黑方的這個兵像是被吃死了，因為沒有任何棋子可以保護他。但這邊我们還有一步妙手，就是 B5。這步棋一走出來，可能你就會有兩個疑惑。第一個疑惑是，這個馬不是可以直接白吃掉這個兵嗎？第二個疑惑是，對方這時候如果再走回那個 A4，不就形成了我們開頭所講的那個對黑方不利的局面嗎？我們一個一個來說。首先，當對方走 A4 的時候，跟剛才的局面不同了，因為這裡我們多了一個 B4 的選擇。是的 ，B4 把兵逃離險境的同時攻擊對方的馬，這邊有一步先手。換句話說，對方需要再花多一步棋把馬逃走，那你就會發現差別所在了。我們一開始呢，雲淡風輕的跳馬跟對方的跳馬進行交換，表面上看是兩步再正常不過的正常出子，但其實我們成功把對方的馬引誘到一個能夠被我方的兵直接攻擊的點位了。所以你會發現，當然國際象棋的布局是很精妙的，哪怕只是一步棋的差別，就會對整個局面形成嚴重的影響。是的，我們回到這個局面，這裡我們捉對方的馬，他要怎麼逃？他最自然的走法呢，就是往前走，但這邊就被我 A6 所捉死了。是的。他馬往後退的3個點位都被我的兵所控制着，這邊白方丟子，所以他只可以往後退。但不管他退去哪裡都好，其實我的目的都達到了。我的目的呢，就是把他的馬趕跑，讓他不能夠保護這個中兵。舉一個例子，如果他逃來這邊，那我都會吃掉他的中兵。那的確，白方可以再吃回一個兵。這邊呢，我們本來是多2個兵，現在我們多着1個兵，物質上還是領先。更何況呢，這邊白方的子力鬆散，這個象是一個弱點。這裡黑方已經有一個很精妙的戰術手段，可以讓我們黑方表演了。這裡我們可以走出一個驚天妙手，就是棄馬踩兵。這步棋是什麼意思呢？首先它是不能不吃的，因為如果它不吃的話，這是一個坐雙，它只可以吃掉我的馬。那我的目的呢是這邊有一個將軍抽象的好棋，這裡不管他怎麼去應將，例如說他走 G3 好了，那我下一步棋都會把他的象給吃掉。局面至此，我們黑方多着2個兵，而且白王的處境還非常的危險。這個局面是黑方已經勝勢了，這說明了什麼？說明了在前面幾步的時候，對方走的這個 A4 呢是根本不能成立的，這是第一點。
第二，可能你還會疑惑的另一點呢，是這個兵不是送菜，不是可以被對方白吃嗎？那其實我是故意讓他去吃兵的。如果他吃兵的話，那我就吃掉他的中兵，他的確可以再吃到多一個兵。這裡雙方兵的數量已經相同，白方好不容易取得了物質的平衡，但我們這邊象將軍，對方就不知道該怎麼辦了。是的，他首先是不能夠阻擋的，因為我可以直接白吃掉他的象。另外呢，他也不能夠退馬防守，因為交換了之後呢，這是一個將軍抽車。換句話說，他如果不要丟子的話，他這裡就只能動王，不管他怎麼逃都好。這裡又來到了黑方表演的時刻，同樣的局面，對方的象還在這個位置，那我就可以表演了。我們再次獻上這個驚天妙手，等對方吃了之後，這邊將軍又再把對方的象給抽掉。那局面至此呢，我們成功吃回一子，而且領先着一個兵，還抓着對方這個奄奄一息的馬，對方的王依然是非常的薄弱，黑方還是取得了勝勢。那我們再推回去剛才的關鍵局面，所以我們已經研究了，在這個局面裡，不管對方是走這個 A4，還是直接吃兵，兩種自然的走法都不好。那白方還有沒有什麼其他的辦法？那如果你的對手比較厲害的話，他可能還會想到多一種走法，就是他發現到我們這個馬這麼厲害，那他不如先把象走出來，對我方的馬進行一個牽制，下一步棋他就威脅着要吃掉我的兵，因為他吃兵了之後，哪怕他對這個兵的掩護已經不在了，但我的馬也不能夠去吃掉這個兵，因為我的馬一動，我的後就會被對方的象吃掉。這是白方很有創意的一個想法。但這裡我們要怎麼走呢？我們還是不需要去理睬這個兵，我們這裡走一個象 C5，繼續考驗白方。那如果他很開心的終於可以吃到這個兵了，的確我不能夠吃兵，那這邊又到了黑方的表演時刻。這邊我們可以走一個驚天棄子妙手，象砍兵將軍。這步棋的想法是什麼？這步棋的想法呢，是這邊有一個將軍抽象，下一步棋把對方的象吃掉，我們就白白又賺到多一個兵，而且對方的王的位置又非常不安全了。在這一節課你就會發現到，我們的幾種棄子的精妙戰術手段呢，都是圍繞在吃掉對方的這個 F2 兵，以及對方的這個象位置的尷尬，讓我們的這個戰術得以成立。那這是你今天又學到的多一個戰術手段。我們回到這個局面啊，這邊我們將他，不管他怎麼逃，就算他逃去最安全的位置，那我也可以先把這個象給吃回去。局面在這邊呢，我們暫時是多這兩個兵，他可以吃回一個兵。那這邊我們也是穩穩的領先這一個兵，而且對方的子弟非常鬆散，更何況他的王也是非常的危險，因為他的王已經移動過了。這就意味着他將來再也不能夠王車易位了，所以這個局面也是黑方的大優了。舉個例子，我們正常的王車易位，這邊白方已經要很小心了。如果他走出了這個局面下最自然的一步棋，挑馬出來的話，那白方又輸了。為什麼這麼說呢？因為同樣的，對方的這個象位置尷尬，又能夠被我們有一個將軍抽象的戰術手段，但對方的馬暫時顧及着這個位置，所以我只需要先把對方的馬交換掉，下一步棋就可以形成這個將軍抽象了。不管他怎麼吃都好，例如說他用後吃，這邊將軍下一步棋把對方的象吃掉，我們就多子勝勢了。最後啊，我們再回到剛才的這個局面。我們剛才講的是對方直接吃兵的走法，但是他發現到我們的這個戰術，將來這個馬一跳進去呢，還是對對方有很大的威脅。那他一不做二不休，直接先把我們的這個馬換掉，又是什麼情況？那這裡我們會選擇用後吃，因為我們可以這邊有一個先手，這是一個抓對方的兵，準備將死對方，他依然是來不及吃兵的，他需要先防守的這個將死。那這邊我們之所以把後走出來的目的，是為了可以用一步棋的時間直接滑到 B6 格，對這個兵進行掩護，這是第一個目的。第二個目的呢，是配合我們的象對這個斜線呢進行攻擊。這個局面啊，黑方已經領先這一個兵了。如果白方消極防守的話，下一步棋我最簡單的走一個 F6，把我的這個兵鞏固好，我也會取得多兵的局面，而且對方的子力呢被我的兵限制着難以開展，黑方優勢明顯。而就算他這時候趕緊的想要去吃回一個兵呢，那白方輸得更快。我這邊就直接吃兵將軍，白方已經要很小心了，他不能夠往前走一格，因為這是一個將軍死棋 checkmate。所以呢，他只能夠往斜走。往斜走的話，我在這邊將軍，這是一個將軍抽馬，他的馬就會被我吃掉了。因為他如果往後退的話，我的兵也可以白吃掉他的馬的。他更需要小心的是，他這時候還是不可以走在這裡，因為這還是一個將死，所以他只能往另外一邊閃。那我下一步棋把這個馬吃掉，這邊黑方還是多子勝勢了。OK， 我們回到最初的盤面來複習一下。面對白方走後一棄兵，我們勇敢的把這個兵吃掉。
下一步棋呢，走出關鍵的這一步E5。其實啊，這一步棋是很難被想到的，所以你的對手也很有可能從未遇過這一步棋，也不知道要怎麼應對。那你就很有可能可以更快就贏下這一盤棋。而事實上啊，這步棋在大師對局裡其實是一個普招來的。換句話說，E5這步棋是國際象棋大師公認的，在這個局面下最好的一步棋。這是因為在後1棄兵裡，白方最大的優勢在於它的中心，而只有E5這步棋可以馬上的去挑戰、去摧毀掉白方的這個中心。那我們剛才也深入研究了，就算在這個局面對方2個兵都不吃，選擇把兵逃離險地都好，黑方還是已經取得了優勢。接下來我們跳馬就行了。更值得開心的是，其實這個局面呢是非常常見的。數據顯示啊，不管是在 chess.com 還是 Lichess 線上對局裡，這個局面呢都分別出現了超過100萬次。換句話說，只要你把它學好，將來就會經常遇到，你就能夠贏下很多盤棋。當然了，白方走後1棄兵，除了走E4搶中心之外，它還是有其他選擇的，例如比較含蓄的走E3瞄準這個兵，又或者是除了E3之外，它可以選擇先跳其中一個馬，靜觀其變的走法。又或者是白方立刻走 Queen A4， 將軍馬上把這個兵抽掉的走法。那如果你想完整掌握好黑方開局體系，歡迎你來學習我的課程。我不僅僅會手把手教你如何面對後1棄兵，還有如果白方走了倫敦體系的時候，我們又該如何應對。而如果白方第一步棋的時候呢，選擇了王兵開局，那作為黑方的我們，接下來的每步棋又該怎麼走，才能對白方造成最大的考驗呢？歡迎瀏覽我的網站了解詳情，我也在網站上分享了幾個免費試看視頻，讓大家學習更多。好啦，如果你喜歡我的講解，歡迎留言讓我知道，我們下期再見。